今天晚上大家收获都非常的大，我也一直在听老师给大家教这个四个音标，确实这个浊辅音确实是有点难把握。啊，刚刚老师一遍一遍的跟我们就一遍一遍的去纠正，真的是太惊艳了。好了，那现在又到了这个背诵的章节。尊贵的会长，尊贵的各位老师和同学，大家晚上好。好的，我有看到甄巫师已经准备好了，有请甄巫师为大家来背诵，谢谢。甄老师，Hello，Yes，我可以听得到，请背。Hello，嗨，能听到吗，老师？可以。啊，好，那我开始背了啊。Yeah。Raise and borrow, raise and borrow。等一下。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Wow, wonderful. Yeah, exactly. Absolutely, you are right. Absolutely, you are right. 非常的棒，非常的正确。好的，那有请下一位。今天晚上这个好像，如果分段了的话，理清楚的话，应该是比较容易哦。再等等大家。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And Mr. Wang, 我是看汉语翻译，我看汉语这个自己翻译，麦没关 ，sorry， 对不起哈，我在这四级边就可以背了 ，OK。好，好，期待，好，有请吴静老师为大家来背诵。啊，我来把今晚上学的这个试着背诵一下。好的。Raise and borrow money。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Yes, perfect. Yes, 没有问题。整个内容是没有问题。好，thank you. 请留步，就这个单词，我想您再为大家读一下。嗯。Consider. Yes.Yes， 又是一个能够自我修正修复的。刚才别说了是吧？我鼓掌。他刚才怎么读的？英语的老师。他刚才是 consider 的，是加了一个 n。耶！吴静自己听出来了吗？吴静老师，我好像加了 consider， 我加了一个 s。嗯。你加了个在 c 后面加了个 n， 加了一个 n 呢。Consider 是后面你走对了 consider 应该是 consider 这个自己纠正了你说厉害吗厉害谢谢老师们指正谢谢老师耳尖非常厉害，真的能够自我修复，这个是很厉害。
而且这个内容是很熟练了，非常感吴静老师的背诵。好，那看一下，有请应正老师三立，有请。老师好。Race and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appropriate. I'm sorry. 在这边我听到的好像是有点断续，不知道是不是网络问题，是我个人问题，还是不知道是大家的问题。哦。有点断续，大家呢可以，我听到的是这个效果，是我这边网络有问题吗？好的，谢谢。是我这边的网络就是用的时间太久了。好。现在可以听到吗？我现在您说的这一番话当中都是联系的，请你再试一下好吗？嗯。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Yes, yes, wonderful. Yeah, splendid, splendid. Thank you so much.这个内容也是非常的完美，对的。好，有请觉醒老师，也是背这一句。好，老师好，来试一下。嗯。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ed appropriate. 哇，是很厉害。正如王老师所说，中气非常的足，底气也很足，内容是 exactly right， 非常的。谢谢老师鼓励。Thank you, thank you。好的。好，有请艾琳老师为大家背诵。老师好，我来试着背一下。Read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Is considers appropriate. 哇，好动听啊，流畅，行云流水。Yeah, thank you so much, 艾琳老师。Okay, next one, Mr. Wang, 王老师有请。Thanks. Let me try. Okay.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manners and 再来不讲的那里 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Thank you so much. 那王老师，请问你吗？ No problem. Okay, thank you. 哎呀，刚刚发了一个愿，愿我们大家都能修自动的修复，修复自己的读音，好吧？啊，所以起了作用。Yeah. 因为怎么，我是听，我没有想背，我只是听大家读啊。因为这句子比较短，听大家读也就差不多了。谢谢大家。Thank you, all of you. Thank all of you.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王老师也给我们示范了，就是自我修复。刚才是 on the manner， 后来是 on the terms。Yes， actually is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谢谢王老师，这个愿也是非常的好的。本来我们修行就是如此，要自我修复。Okay, I like to try. 我也想试一下。Hello, Sally, are you with us? Sally, 有请应正老师帮我监督一下，帮我看一下我的背诵。我也是背诵今天晚上所学的这一段。Okay, I'll try. Raise and borrow money. Raise and borrow money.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Once again, 真的不能去重复别人
不好的地方，我发现重复了以后自己会复制过来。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Thank you. 谢谢Miss Wang， 笑话人不如人。好的，谢谢。好，有请我们的副会长 Miss 珍珠以及 Maggie 上线为大家来背诵这一句，谢谢。谢谢英语老师，晚上好。好，我来试一下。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Wow, so wonderful. Yeah, I really enjoy it. 这个调调很好听啊，特别的洋气，而且这个内容非常精准。谢谢。Thank you so much. 谢谢 Maggie 为我们来捧场，加持我们背诵，谢谢。好的，再等等看。有请文化老师为我们背诵今天晚上所学。老师好，我来试一下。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Wow.像往常一样的，但是每个单词非常的利落，而且每个单词都很精准啊。Yes, you're so talented, 非常有天赋啊，天才。谢谢老师的加持与鼓励。Thank you, 文化老师，非常感恩。好，那我们再等等我们的后起之秀。喂，大家好，怎么我没听见你们说话呀？真的，现在没有人来，我说再等一等。好的，我刚刚背了七遍英语的老师，我再来试一遍可以吗？又好说，受了副会长的影响，因为是太流畅了，太流畅，太优美了。对，我又下来整唱一下 ，OK， 优美一下，一下，行。再来一下啊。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manner. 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Thank you. Wow, thank you. Yes, really it is. 真的是像副会长一样的优美、流畅、生动。Yes, thank you. Oh, shame. 叫了什么词没有？没有。Perfect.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Mr. Wang. 真的，王老师也在。越练越熟。Practice makes perfect. Thank you, Miss Enid and Maggie. Yeah, thank you. Indeed. 就是每一遍的火候是不一样的。谢谢王老师，
是赤子之心的，给我们示范这个赤子之心怎么样去，怎么样去更完美。Yeah, thank you, 谢谢王老师。就不短了，太长了我晚上背不来，我一早上我可以轻松的拿下，没问题。Yeah. 这个句子不长也不短，可以拿得下来。哎，不长，太长了我不行，太长了不行了，要一定要早晨，晚上呢就短一点的可以。这个句子差不多了，只要用心，大家用心，我想都可以。哎，用点心就可以。嗯。Yes, yes, 谢谢王老师。对，王老师一直以来就是善于早上去背书，而且善于早起，也非常善于精进，这些都是王老师的优点。Okay. Thank you. So same. Okay. 那再等一等。把okay. 那先。我们也可以把就是这一段，就是王老师给我们复习的那段，如果愿意的话也上来背一背，巩固一下。好，那先有请应范老师为我们背诵晚上所学的这一段，谢谢。好，谢谢。Raise and borrow money on the terms and in the manner it considers appropriate. 非常的完美，非常完美。如果刚才那两个 it 和那个 appropriate 还有问题吗？嗯，他这个问题就是王老师说的这个问题，他源于我们中国人。我们中国人他一般的说话都是有韵母的，就是以元音结尾的，但实际上他们是以这个以辅音结尾的是挺多的，而辅音的时候这个清辅音这个是 t， 您跟我一起要读 t， 然后您在说的时候，您把手放在这个喉结这里，它一定要、要不能让它震动，如果震动了的话就错了。It 对了 it. 那您一直就是这样看住这一个词，就哪怕这一个单词 it 就一直看着这个单词，然后一直练，它就会解决所有问题。 it it yeah it. 你就不能读 it，It. 那后面的 appropriate 也是一样的，它是以 t 结尾的，是 appropriate. Appropriate. Yes, yes. Appropriate. Yes, yes, 就是这样来的。所以说，王老师说的意思就是您读了一个出来 ，t， 就我借一个吧，你就读了一个出来了。您读的音标就不是 it， 您读的音标就不是这个 it， 您读的就是 it， 就是 t， 然后这个就是整个中国人会出现的，就初学者吧会出现的这个问题，或者是非英语专业的人会这样读，他其实实际上是没有这个的，是 t， yes， it， yeah， appropriate。Appropriate. Yes, 完美，就这个问题。然后每次发现这个类似的这个音的时候，就把手放在这个喉结这里去尝试着去。It. 对。It. 好，谢谢老师，又学会一点，谢谢，哎呦，今天好高兴，今天学会了好几个点。是啊，是啊，是。这个问题真的王老师太细心太负责了，他愿意为我们大家去指出来。太感谢王老师了，谢谢应的老师，谢谢王老师，谢谢各位老师，谢谢。这个刚才所说的这个规则只是针对于清辅音，就是这个喉结不震动的这一切的清辅音，
然后浊辅音的时候，到时候我们遇到再说好吗？先把这个练好。好，好的，谢谢，好，好，谢谢，谢谢。老师，现在还有人哦，我看到王老师有打音标出来，那我先放麦，谢谢老师。So enjoyable， 王老师，王老师好像没有打，没有，我这边没有看到其他的，你有问题请讲。So enjoyable， 那王老师是说非常的享受，是说赞叹一下。好的，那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哇、，amazing！ 杰西老师又来变法了。Yes。好的，继续挑战一下，是有点难度。请稍等一下，我对法案的中文一点都不熟悉，我要先把法案打开一下。嗯，我等你。Sorry。法案来了。好，有请。An act to provide， 重新来过啊。An act to provide for the incorporation of association and the for related purposes. Wow! Wow! 我想问一下老师，您背了多少遍了？刚刚读完那遍我就开始背了，背完前面那个先学的话，对吧？看来杰西老师的这个记忆力是修复到这个。那很接近记忆，越修越灵光。对，越修越灵光，真的太厉害了！这个法案，好吧，那我也跟你一起吧，我也尝试去往前走。好，谢谢。就这个单词，这个内容是拿下来的，是完全正确的。这个单词，我想您再为大家读一下好吗？Provide。好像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好像重音是有点问题啊，是吧？再查一下。我帮你查一下，也帮我自己查一下。Yes。应该是没错的，在后面那个 y 那里 ，provide。对的，那在后面的话，那在后面的话应该是怎么读 ？Provide。那首先要把重读的这个音节拼出来。I y。Yeah。然后呢？Provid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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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就是所有的碰到这个 provide 这个前缀基本上都是弱读的。Provide。Provide。Yeah, provide. Yeah, provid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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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Provide. Provide. Yes. 好，谢谢老师的指正。好，祈愿我们能够把握这个规则，然后把重音读对，内容是过了，通过。好，谢谢大家。那今天晚上的背诵就到这里为止，非常感恩每一位的鼎力支持。王老师说，每个人能每天纠正自己一个问题点，就很好了。是啊，是的，尤其是如果是一系列的问题，就是比较有规律化的一个问题点，一纠正就是一大片的纠正。Okay, that's it for today. Thank you, everybody.